信众沿着路肩跪出一条长龙，钻轿底，爬到底，爬到底，或者神轿定点，让信众依序钻过，所到之处都是热情簇拥。这是台中南屯万和宫老二妈回到西屯的喜庆绕境。路有卡，就是台湾很传统的宗教盛事，地球，家己做儿子。仔细看妈祖神轿一前一后，走在前面的是圣二妈，后方就是老二妈，双妈绕境三年一次，历时两天一夜。第一天起驾后各自前进，当天下午在西屯市场三角街会灵合体，上演经典这一幕。紧接着一同前往传说中的老家台中西屯烈美堂住驾过夜。省亲绕境就是造访老家，第二天双妈合体回宫，就会重游旧地拜访老二妈的母舅。西屯大溪地就是伊的祖厝，那咱今麦所徛这个所在就是伊母舅的所在。所以讲伫家来讲哦，就形成九十了，它形成一种文化。我们才双妈会哦，这回来去母舅，啊，伊这就是妈祖吼，妈的后厝嘛吼，后厝啊，所以咱一定等来咱在省亲，一定礼貌上爱等一下甲行搭一个。有别于妈。祖林默娘绕境进香住驾祖庙，台中南屯万和宫的老二妈流传220年的典故，由台中西大墩大鱼池的廖品娘复灵，又被称为廖姓妈祖。随后又增设圣二妈，形成双妈三年一度回西屯省亲，特别住驾在宗祠的民俗类文化资产。三立新闻陈炳敖、张俊栋台中采。